想等到明天再跟大家说说碎片商店的事儿，但是小鸟一看这更新内容可不得了，好皮肤不多，坑不少，毕竟冤枉碎片得少花，所以我抓紧时间整理了一下，择优给小伙伴们推荐最值得兑换的皮肤，顺便也算避雷了。不多废话，一起来看看吧。先让我来看看有没有忍阴阳。开个玩笑，开个玩笑。首先还是除项羽的苍穹之光外，我们的史诗三剑客貂蝉圣诞恋歌、小乔缤纷独角兽以及张飞的乱世虎臣。我个人比较推荐小乔的缤纷独角兽，特效各方面的不用说，绝对是史诗皮肤中的精品。你像圣诞恋歌吧，虽然挺好，但是架不住貂蝉的皮肤多呀，比较就会造成伤害，坏了就没那么香了。小乔的吧，看好的就那么几个，典藏弄不出来，单挑个史诗它不香吗？都说清水要优化，这也是需要时间的，就算优化的很好，那还不是要拿点券买吗？综合来看，小乔的缤纷独角兽在所有史诗皮肤中足以放在首选的位置。至于张飞的乱世虎臣，立得恐怕就要伤心了。同样的价格，看看人五虎将限定的喷火啊，再看看它，性价比一目了然。就算拿碎片换，也并没有赚到的感觉。其次是勇者皮肤，咋说呢？坑最多的皮肤，像孙尚香的水果恋人、宫本武藏的未来纪元、典韦的黄金武士、阿珂的爱心护理、赵云的未来纪元，哪一个不是可以通过活动领的宝箱获得？皮肤碎片再不值钱，那也是跟点券差不多的存在，毕竟难攒。这些皮肤轻轻松松就可以开箱白嫖，那还去浪费皮肤碎片干嘛？如果大家真想换点有意义的，像花木兰的兔女郎、芈月的红桃皇后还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像半路芈月的恶心程度大家都知道，搞不了宣太后和白晶晶，红桃皇后也很不错呀。最后就是半生皮了，咋说呢？我个人感觉都挺不错的，像蒙恬的秩序猎龙将、马超的幸存者、百里守约的绝影神枪、孙悟空的西部大嫖客，这4款皮肤的使用手感都还可以。蒙恬的我就不多说了，近几个半生皮以来，天美做的最良心的皮肤没有之一，性价比非常非常香。马超、守约、猴子的全凭我个人的使用手感，虽然特效不算华丽，但手感确实不错，值得小鸟推荐给大家。至于新手怎么玩马超这个问题，小鸟给大家操作一下就都懂了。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小伙伴有啥想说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交流讨论。喜欢请关注荣耀菜小鸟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么么哒。